起了，我今访与他去谁呀？你可知国人是与公
不顾生言事，我要催你官人心中事，我要做公道的老先生。听话给你的催催家乡事，莫不是你我你们势利的，不难陪你郎并不知。你年家一朝，天下得半少，我好比苦藤高攀你素不是，莫不是你我来争上年少，还等你官人烧面子，十里红掌到爷门，城里人话才不知，莫不是你我来争用马催，我来陪你郎一才子啊，夫妻岂可永别人，何况你娘子美貌三心思。
来真待我是真情意，我岂能为他一片心？不是先当是暖金，不信上来等。哎呀，这本是下面玉门章。哎呀，官人啊，你真人面前莫设假，你在家人跟前莫设。